计朝他扑街，玩耍少不了卫衣搭皮。新潮的卫衣款式轻松，帮助小仙女选搭街头风，个性十足的造型随你任性出街。这个秋季穿搭首选，多种混搭下装塑造不一样的街头搭配，风格随你变化。其中卫衣重点选择在印花图案，看看以下多种选搭示范，轻松接界出街穿搭。卫衣潮搭示范：黑色纯色宽选搭黑色侧缝条纹微喇裤，简单的日常黑色接界穿搭，酷小的造型。白色卫衣选搭黑色下装，是简约的日常搭配，重点是图案印花。卫衣选搭裙装也是妥妥的，推荐选择条纹款式，都市通勤休闲两不误。黑色选搭白色裙装，淡淡优雅淡，彩色款的卫衣，整体蓝色调搭配是金秋的流行色搭配。粉色的卫衣选搭黑白条纹紧身裤，气质不失可爱的搭配。选搭宽松的阔腿裤时，推荐颜色搭配灰色上衣和橘色下装，或者橘色上衣和黑色下装，宽松休闲的穿搭。黄色的卫衣选搭彩色印花半裙，两色搭配深色吊裙装互补的穿搭。鞋子的颜色以黑色为主，如果选白色就推荐休闲运动鞋，选搭皮裤或者皮裙都无压力。橘色或者灰色卫衣搭配黑色皮裤，上身的宽松和紧身裤塑造上垮下窄的穿搭，更好的修饰身形。白色字母卫衣的最佳搭配是黑色下装，红蓝拼色的卫衣选它蓝色半裙，整体相呼应的穿搭。注意一点，避免单独选搭黑色潮卫衣，选它深色调的格纹紧身裤加小字的推荐搭配，整体以黑色调为主。蓝色卫衣可以选它灰色的格纹下装搭配，简约休闲装推荐借鉴穿搭。秋季的卫衣多种新潮选搭，让你轻松穿它出街，让你玩转各种街头风，或它裤装裙装都是这个季节的推荐搭配。长得漂亮是本钱，穿得漂亮才是本事。学识用穿它技巧，做回穿衣的时髦精，请关注美它刊，带给大家不一样的时尚资讯。